萝卜呢，煮水赛人参啊，巧妙搭配，不管是寒热咳嗽还是干咳呢，再加几毛钱呢就可以调理。你记得呢，做下笔记啊，叫家长们呢小毛小病啊，不用隔三差五去药店了。第一呢，受凉后啊，这个鼻子堵啊，嗓子痒啊，不停的咳白痰，是什么咳呢？这多半是寒咳。可以用呢半根白萝卜加5片的生姜呢，适量的红糖一起煮水喝，坚持2天呢，温肺化痰，散寒止咳。第二呢，感冒或者是流感后啊，这个嗓子痒、咳黄痰，还带有血丝，这是什么病症啊？这一般是热咳。可以用呢白萝卜皮啊加1个梨的皮洗干净一起煮水，10分钟喝下。这个白萝卜皮呢清热化痰，梨皮呢润肺降火。第三呢就是干咳，隔几分钟呢就想呢清嗓子，总感觉有痰，到了晚上更是不得了，肺都要感觉咳出来了。这种一般呢都是肺燥干咳，可以用半个白萝卜加上干的百合呢15克一起煮水喝，凉了以后呢加1勺蜂蜜就行了。坚持3天，滋阴润肺呢，生津止渴，都记好了吗？记好了。